因剧而遇环节，非常感谢在这个夏天我们可以遇到这样的一部大剧好剧。那现在我请出我们因剧而遇的2位神秘嘉宾，有请2位。其实我知道很多朋友在追剧的时候说，看到你们觉得你们就是那个角色本身。我们的这部剧在演员选择的时候是一种什么样的考量？我们在这部剧的演员选择上是对所有的角色进行了多轮的甄选。大家可以看到，现在剧中有非常多的年轻的演员。我们的想法是要演绎那个年代青春的往事。这些年轻的演员每一个角色都诠释得非常的到位。我们也邀请了一些老的戏骨，比如说刘佳老师啊、吴刚老师啊。等为我们这部剧呢也增添了不少的色彩。其实我们也知道肖战是重庆人，但这次你演的肖春生他是一个北京大院的孩子，所以在处理这个角色的时候，你是不是自己也下了很多功夫？对对对，从前期开始转变自己一些口音的时候，就是找了台词老师，然后也看了很多就是北京的一些影视剧，就是讲北京人的，然后也跟我的台词老师一起去后海，特别有意思。对，所以就是说，生活处处留心皆学问哈。那么说到在拍摄过程中，生活中3个人是第一次合作吗？是不是在私下里你们也经常玩在一块儿？没有，今天你好，刘日林，对，初次见面。我们刚开机的时候，我们虽然大家围读剧本围读了几天，但是我们3个剧中设定是发小。然后一上来就要展现出那种很深厚的关系，真是挺难的。那怎么能够演得这么好呢？这个问题不如问问我们的高材生红军吧。对。红军说：“大哥、二哥说的对。”我觉得是一种气场。围读的时候，其实我们还没有特别的，只是大家在对台词。对。但是等我们一到现场之后的一瞬间，我记得那天特别清楚。先是看到了那个春生，对，然后站着，然后紧接着就瑞林。然后我们打招呼的那个状态，就让大家一下子感觉他就是大哥二哥的那个感觉。那你的感受呢？大家都知道，我们这个剧游戏的前期是一个群像剧，每个人都呈现了特别好的一个状态。航哥跟那个站着人特别好，让我感觉特别温暖，感觉我们好像认识很久了。谢谢，新年快乐！新年快乐！这部戏所有的演员都特别有亲和力。这第一次在这个师大冰场给跟那个春生这角色，就是有点冲突啊，火药味很浓。我头回见你，我说冲突不起来，我就觉得很奇妙，所有的演员都有亲和力。是，国华身上他其实有很多的复杂性，而且刚才我们也提到，他为什么在人生的每一步选择上总是事与愿违呢？我觉得观众朋友们，如果以观众的视角来看，就是不管剧中任何一个角色的人生的时候，因为你都有足够长的时间去帮这个角色分析他如果做这个决定会有什么后果。但是如果你说我作为叶国华来说，在当下那一瞬间，当我决定要往哪个方向走的时候，我不知道命运会把我带向哪条路，我只能说遵从了自己内心的声音。那只能说明确实国华在这个做人这个品格上啊，可能跟春生啊、小梅啊他们有差距，但不代表说他是一个坏人的。哎，我跟你说，肖春生很有担当的，什么事儿敢扛，什么事儿敢认。没事儿，这种小事难不到咱们。训练班上都学了，你就千万别动，我就当训练了。我当时看剧的时候看的，因为你跟那个肖父那段戏，哎呀，就是当时拍的时候不在现场，后头看完以后确实是很感动的。包括佟小梅每次在家里头去照顾肖春生，心里也是知道有愧疚的，但他那也是一种担当。就所以这些担当砸到一块儿，你就是个坏人。对，你就是个坏人啊。说起在剧中我们可以看到的演员的才艺，我们的一个小提琴高手，听说你每次拉琴有人都受不了。我们在海口的时候，我们文工团的4个女孩是有那个指导老师的，指导老师就是我们剧中钱阿毛的扮演者李飞扬老师，在海口教我们从最基础的左右手的指法一点点练。他当时我们练琴的那个房间，他可能住在那个隔壁，所以可能影响到他的正常生活了。一开始可能拉的声音比较不好听，然后可能就刚开始是这样的，我从
梦中惊醒，我说哪儿在拆楼，全是那个嘎咯嘎咯嘎咯，我说干了，这哪儿要折这是？没有那么夸张，没有那么夸张，好夸张。但确实剧中有不少，包括我，包括春生，包括齐天有去听他拉琴的戏，确实是那些戏份呢是比较考验我们几个男演员的演技。有一场戏，我们俩坐在那后边听他，快点就是我拉琴的水平全靠他们的表演衬托。其实学到后面，其实拉的还是可以拉出旋律的。是我记得好像有一点点旋律，有一点点，对，演技有一点点，有一点点。其实我们这个剧当中哈，像你是拉琴，那李沁的这个角色呢，就是特别热爱医学，所以在演这个职业的时候，你自己也提前做过一些功课吗？饰演佟小梅的时候，我觉得最难的是展现她内外性格的这个差距，因为你要让观众看出来，就是她的内心的这种波涛汹涌，然后但是她其实表面是很平淡的，然后在她的这些专业技能上面，比如说她学医啊，包括她滑冰啊这些，前面也需要去做一些功课。我也会去北京的一些胡同啊，或者是景点呀，包括有一些老式的商场里面去捕捉一些那个年代的气氛，然后对于这个角色的塑造也是会有一些帮助。刚才呢，我们说到了叶国华，他在人生当中的选择总是事与愿违。对于国华来说，他最难的一次选择，你觉得是什么？那就是在战场上他踩雷了，那一瞬间就是把焦春生跟叶国华两个人完全区分开了。我觉得，当叶国华抬脚的那一刻呢，就是他是一个人，他要想让自己活下来，不管他前面说了什么，他抬脚这个举动就表示。而春生在那一刻呢，已经我觉得在某种程度上超越了人性，他愿意去牺牲自己的性命去救他眼前的这个兄弟。那他拍那场戏的时候，你觉得拍得顺利吗？这什么表情？这是因为那场戏我们是在海南拍的，在海南，然后我们拍的前几天，然后下了暴雨，对，我们在一个泥地里面，有点类似于沼泽地，对，然后那个泥地里面其实有很多就是微生物，对，虫子，然后那个泥呀，就是我们俩。他腿长点可能还好点，到这儿吧，他就摸到这儿，我腿比他短点就摸到膝盖了已经。然后啊，我们那个镜头啊给的特别大，为了体现那个空间，那个雷啊是在那个景的一个中间的地方，我们俩都是从特远就一脚深一脚浅，一脚深一脚浅过去，得走过去。吃完午饭开始拍，到傍晚了，那场戏才拍完，就是来回走，真是对他体力很消耗。而且最牛的是，我就在里边站着，他要去排那个雷，他要用手在那个泥里挖，你知道吗？我说实话，看着我有点受不了，很艰难。我觉得对于我们两个来说都比较有挑战吧，就是他要演出那种自己对于生命的那种抉择，然后其实我的动机比较单一嘛，我就是要救他。其实就是两个人的选择，从那一次选择开始之后，就是春生跟国华之间那个命运的齿轮，其实就开始已经变化了。那说到这儿，我们要去怀念一个人，就是这部剧的导演傅宁导演。我们再次与傅宁导演在剧组的工作状态相遇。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梦中大片海》的导演傅宁。这么多年，他一直在北京故事这个类型题材当中深耕，还是那个非常赤子之心的一个好导演。那场戏是我好像在这个戏里面拍过最久的一场。来，小狗鼓掌。他就是从那个年代过来的，他对那个年代的氛围啊、语境的要求非常的严苛。那个地光，来，往这边看。我们爱你，我也爱大家。真的跟他们在一起，我觉得我也年轻。OK 了吧？拜拜。刚才大家内心是五味杂陈，
当我们在和这个作品相遇的时候，对这个作品一个很重要的人就是傅宁导演。今天我们大家又聚在一起了，把心里想说还没有说的话跟他说一说，作为对他的一个追忆。那我先说吧，其实真的很想念导演，因为我在拍这个戏的时候，其实，等一下，我可能最开始在拍这个戏的时候，其实我是很没有安全感，因为我要去饰演一个对于我相对陌生的一个角色，他的成长环境跟我肖战本身他成长的环境其实是完全不同的，所以导演其实给了我很多很多的安全感。在很多场戏，我说词儿的时候，导演会过来，他特别小声的跟我说，战战你不要怕，就是你就勇敢的说，你感受到了你就说出来，你不要去在意你说的是不是很准确的北京话。他说其实观众能感受到你的情感跟你要表达的东西，所以很感谢导演。而且对他父母家里也很好，还照顾他。是不是刚刚你也在那边去看了笑了？我感觉大家的心情都是一样。当我们知道这个消息的时候，我们是震惊。接下来呢，就是无尽的遗憾。我们当时杀青的时候呢，正好是去年的，应该就是6月11号，他们拍完最后的一场戏，就是整整1年前。那时候呢，我觉得我们每个人都是怀着这样的想法，就是我们一定会再见。没想到，就是再见的时候，导演就是真的很遗憾。除此之外，感觉没有什么其他能说了。我想还原的是我们那个年代的那份淳朴和他那种纯粹。当我得到这个消息的时候，就是感觉脑子里面一直在闪那个画面，就是我们每一个镜头，然后导演的讲戏的状态。我记得副导跟我说，你这个人物很完整，很多个阶段，很多个时代，但是你每一场戏只要记住你把爱演出来，你这个人物就成立了。感谢傅宁导演每次都能鼓励我。一开始的我可能有一些紧张，有一些不知道是不是把角色权衡的是大家希望的那个样子，但是他就说对，你就这么演。所以说叶芳现在可以得到大家的认同和认可，我觉得真的是感谢傅宁导演给我了力量。敢爱敢恨，敢追求自己所想追求的一切东西。这个人呀，一辈子死3回，第一次呢叫生理性死亡，这人心脏不跳，医学上宣布死亡。第2次死亡呢叫社会性死亡，这很多人不记得他，只有他的家里人还记得。第3次叫彻底性死亡，就是连家里人都不记得他。但是我相信导的这部作品，以及我们所有的演员跟导的这种合作，把他身上那些好的东西、工作的方式、行为的习惯，还有对艺术的这种执着，我觉得只要是带着发挥到任何以后的人物当中、剧组当中，我相信导就还会以另一种形式跟我们相遇。对。然后你就往里挪也成，好吧？感觉刚才瞬间拉回到拍摄的那个记忆，就是像幻灯片一样，就是你初始，然后包括拍摄到结尾，就是历历在目。我觉得人生真的是无常，所以要珍惜当下，但是也很感恩可以跟大家相聚在一起。
然后也感谢导演，他是一个非常乐观、积极、很有感染力，给现场带来很多安定感和踏实的这样子的一个老顽童一样的这样子一个可爱的人。他是在海的那边，我们会在通过角色，通过这个戏，我们会重逢，会继续相遇。他们的父辈生活在这个阳光灿烂的日子里，那种新的纯净，我觉得这是《梦中那片海》我们最想表达给现在年轻人的东西。一开始，拿到这个角色的时候，我一开始演起来是有一些不自信的，因为何红玲她是一个非常自信、非常骄傲的女孩。然后在拍摄过程中，导演就会一直跟我说：“你相信自己，你就是何红玲。”他给了我很多的鼓励，也在表演当中给了我很多帮助，让我更加的去相信角色。我非常感谢傅宁导演，但是就还没来得及跟他说，他就已经当时就是在拍胡同的时候，我记得他说我后面有一个北京女孩，我觉得很适合你。在那段期间，其实是我人生当中比较灰暗的时候，在人生的迷茫、灰暗的混沌的时候，有这么一道希望的光出现。我觉得导演于我而言是伯乐，我很感谢他。导演，我们这部戏播得很好，然后我们每一个兄弟姐妹都很想你。真的是非常非常的遗憾，导演没有能够看到自己的作品在这个电视台播出，因为导演在整个戏的从初期的剧本创作到围读到拍摄期间，他非常非常的努力，他就是用自己全部的心血，然后去打造这么一部还原他所熟悉的那个年代的那个电视剧。他也经常会跟演员们去聊对人物、对角色的这种想法，包括对每一个镜头和每一个场景，他要求的都非常高。他力求还原那个年代，他要寻找到那种感觉，然后也会为这些年轻的演员们的表演也为他们鼓掌，真的是非常非常暖心的一个导演。所以我也特别的荣幸能跟他有这次合作，我们真的很想念他。然后叶枫说的是，真是一个感觉啊，他怎么着他都追你，大拳呢，中呢，好。来，收工，大家辛苦。追这部剧的时候，当我们在重温这个创作过程的时候，确实我们每一个人都非常的思念傅宁导演。我想怀念一个人最好的方式，可能是用他最喜欢的一种状态和他产生一种连接，让我们感觉似乎他没有走。我们一起进入导演来加戏。是加一段什么样的戏？我想我们可以留一个悬念。现在把扉页发给大家，好吗？来。鞋啊，那个位置得对啊。然后我说那个，这人难得凑那么齐啊！哎，那什么，表现啊，咱们颠了啊！哎，拜拜，好好演啊！真是感觉又回到久别重逢，突然回到那个好久不见。那你俩为什么分开？对我俩分开不合适啊。那你过来，红领还有词呢，不是红领还有词呢。对对。
据说很好看，等您一起看。对于傅宁导演来说，他的遗憾可能就是没有能够亲眼看到这部剧的播出。那么，我们也特别请制片人陈瑶带领我们剧组的主创为导演加一场戏，以此来缅怀傅宁导演。有请陈瑶。几年没来，这冰场变化真大呀。是啊，每次我来的时候都挺感慨的。虽然大家都变了，但有些东西却永远不会变。你说的没错，我只是希望这大家伙儿有时间能够多聚聚。小梅，哟春生哥，方子来了。哎呀，还是你俩靠谱。方子，别卖关子了，到底什么事儿啊？招呼大家。嗨，还不是因为我哥吗？你就说吧，之前红玲在国外的时候，他天天惦念人家，现在好不容易人家红玲回来了，哎，他怎么着？怂了，不敢来了。哎，这国华怎么一到关键时刻就怂了呀？啊，你说他单着这么多年，我明摆着还放不下红玲嘛？可不是嘛，所以我今天特地约了红玲过来，还叫了黑子小慧儿，还有红军儿。你说我们这么多人给他助阵，看他还敢怂吗？春生，哎，小梅，方子，哎呀，真是好久没来这冰场了。我感觉我这胳膊腿天天在办公室坐的都不太利索了。冰刀我拿来了啊，今儿好好赛一场跟你。行，必须得好好赛一场。哎，不过咱得先把正事儿给办了。还有正事儿？什么正事儿啊？我跟你说啊，方子今儿把红玲也叫来了。哎，这可是你一个很好的机会啊，好好表现。你怎么没跟我说这事儿啊？红玲还有几天就要出国了，你不知道呀？真的假的？谁跟你说的？真的假的？你自己问他不就得了？哎，那什么，那我们就先颠了啊。看你的了，加油啊，哥哥！你们。好久不见。好久不见。先坐一会儿吧。嗯。出去这么多年，怎么突然就舍得回来了？咱北京要举行奥运会了，全世界的人都跑来了，我怎么能例外啊？原来是为了奥运会啊！也为了一个人。你说这个人是谁呀？这个人这些年沉稳了很多，虽然我不在国内，但是他每天都会给我发信息，关心我。我感觉我的生活中已经离不开他了。红玲，你刚才说的这个人是我吗？你说我要不要再给他一次机会啊？当然要了，要！你们什么时候过来的？就从他说离不开你那会儿进来。国华，可都听见了啊！红玲话都说到这份上了，你必须今天给个态度，对不对？贺红玲，下半辈子让我好好对你。嫁给他，嫁给他，嫁给他。哎呀，这人难得凑那么齐，咱们滑冰去吧。走，滑冰去。走。我在海边种下一颗种子，憧憬着长大后的样子，阳光暖暖的呵护它发芽，波光粼粼中升华。我在梦里找到一枚书签，上面写
一个蓝色故事，故事里面有我们的模样，你在讲，我在听。愿岁月对你温柔以待。当我们看到这场戏再次呈现在舞台上的时候，我们特别希望这是一场永远不会结束的戏。我们也相信傅宁导演会一直以他优秀的作品活在观众心中。哭着笑着娓娓道来，就是咱们一定要把这个世界一如既往的精彩，蔚蓝的光洒向那片海。然后旁边在这儿，我们都就这样这样。梦中的那片海是一代青年人的集体记忆，它也见证了那一代人的际遇和人生，展现了追梦的年轻人，同时它也是沧桑的历史见证，更是难忘的青春回响。在那片海上的他们始终坚守初心，保持善良，不断进取，不断前进。梦中的那片海，在他们的努力中已经梦想成真。大剧看总台，据说很好看。本栏目由天然洗护就是超能独家冠名播出。我是陪您一起追剧的王熙良，让我们相约下期节目，不见不散，再见。蔚蓝的光洒向那片海。